那我呢也给大家讲一些我常用的加减法。你刚才说了，说那个没痰，那这人要有痰怎么办啊？病不能按我们药方去得呀。如果这个病人有痰，大便还偏密，是这类病人的一个特点，那我们就加2个药。刚才我一开始给大家讲，叫折贝母配瓜蒌，很有意思。痰多，大便不好接，折贝配瓜蒌，这个比例是2比1，折贝10克。瓜蒌可以用20克，甚至可以3比1， 30克。如果大便特别密结的话，还可以用瓜蒌仁儿，比瓜蒌润肠通便的作用更好。说这个病人还有发烧，有继发性感染，你像肺癌的病人尤其多见，支气管扩张的人继发性感染，告诉给大家有一好用。但是这个药现在有点小问题，可能我听说这次新的药典修改的时候，这个药不让用了。或者用有控制了。羚羊粉，羚羊粉呢是这个肺癌的病人继发感染发热呀，特别好用。那如果现在没有羚羊粉了，可以用水牛角粉，也可以。